下班了，你怎么还没走？我在等你啊。等我。嗯。慧珍，我今天太累了，不能和你一起吃饭了。谁说要跟你一起吃饭啊？车钥匙给我。我是要开车送你回家，这样你就可以在车上多休息一会儿吧。 慧珍，我知道，如果出现什么事情的话，我帮不了你。以我的专业和我的经验问题，我除了打打电话，还有查一查资料之外，就真的没什么可做的了。但是我想了想，我可以陪着你呀。不管你什么时候需要我，只要是我能够做的事情，我都可以为你去做。 对我真好，有你就够了。别放手，公司人多，一会儿让人看到而且，那个，反正以后不管遇到什么样的事情，我们都一起承担，好吗？嗯。那走吧，赶紧，一会儿让人看到。 白副主编，星期日您还加班啊？您真辛苦。你们经常加班，你们也辛苦了。应该。别写了，你赶紧过来吃吧。你给我准备了这么多，我一个人哪吃得完啊？你多吃一点才有力气工作呀。现在还热着呢，你赶紧过来吃了吧。你跟我一起吃吧。我就不吃了，我现在吃的话会耽误你工作的。这有什么耽不耽误的？一起吃吧。我真的不吃，我还有其他工作，你要一起吃了一会儿大家看看，干嘛呀？现在这是。野餐。早知道我就不耽误你的时间了，还特地让你过来吃饭。嗯。我也得有休息的时间啊，你总不能让我过劳死吧？嗯。那你尝一下吧。真香。 好吃啊，是不是太咸了？我刚才急着我就没管，我直接放了出来，可能有点咸，是不是不太符合你的口味？是太好吃了，李慧珍，你做的东西怎么那么好吃？我从来都不知道茄子还能这么好吃，好吃就行了。 第一次到这边来呢，这边真的好好看啊！城市中竟然还有这样的地方？对呀，我以前都不知道呢。那我一会儿带你到处走走吧。好。啊，这个你带回去吃吧。我先把它送回去，你在这儿等我。好。 刚才坐在那边等你的时候，看着远处的风景，
又看看身边人来人往的人群，我突然就意识到，有些风景就是得跟对的人在一起看才会变得有意义。那你找到自己对的人了吗？你说呢？啊，你说点什么呀？好尴尬呀！一脸娇羞。从这看出去好美啊，我刚才一直在楼下看都没有看到，原来上来的风景会更好看。原来这世界上有那么多我还没有看过的风景。哎，你会不会觉得好神奇啊？有的时候有些风景就一定要我们亲自看，虽然从照片和电影电视上看上去会不一样，可亲自用亲眼去看完全不一样，那种感觉对吧？嗯。头发风太大了，天哪！哎呦，我这头发吹的，这样应该不好看吧？很好看，只要不下雨就行了。啊，头发吹的，哎，嫁给我吧。我们结婚，我会陪你看你所有想看的风景。这个城市对于我的意义就是你的存在，我不想再跟你分开了。你不用现在回答我，我等你。如果我这次能够成功的推出20周年纪念刊，到那个时候只要你愿意，我们会永远在一起，每时每刻都不分开。我一定会成功的。等到那个时候，你再告诉我。我们分开了12年了，整整12年，我每天都在想你。现在终于找到你了，我一定不会让你再离开我。每次看到你跟家人在一起的时候，我无时无刻都在想，要是能成为你们中的一份子，那该多好。跟你们在一起的日子，我有多么幸福。慧珍，我们永远都不要分开。那你一定要努力，一定要成功，因为我想跟喜欢的人顺利结婚，也想跟他永远在一起。我从未对一件事如此确定过，但是对你我确定，我要跟你在一起，我们永远都不要再分开了。你愿意吗？当然愿意了。小胖鱼，小胖鱼，你现在脸练起来一点都不胖了，你看。